我的西亚一把。而战争打的是什么？打的就是钱和战争潜力。有了经济实力，才造得起武器装备；有了较大的国土面积，才有战略纵深；有了人口，才有了打下去的战争潜力。而伊朗惨遭美军蹂躏的邻居伊拉克，方圆仅有44万平方公里，人口不过3000多万。2000年初期，经济也是一路下滑。第二次海湾战争前 ，GDP 更是几乎跌到了谷底，只有500多亿美元，为同期伊朗的1/3。同样姓伊，两国的差距怎么就这么大呢？所以伊拉克又被美国按在地上摩擦了一顿。当然，打伊拉克还有很多原因，这里先不深究，只是单纯从力量上做一个对比。由于经济实力较为雄厚，伊朗的军事实力也不容小视。虽然只有50多万部队，数量上不如当年萨达姆的共和国卫队，带甲100万，但是伊朗的装